亲爱的，就让我们做一对隔空相爱的恋人吧。亲爱的，就让我们做一对隔空相爱的恋人吧。这一生我们只剩下这份痛并快乐着的十年了。谢谢你让我今生遇到你，给了我这份痛并快乐着的十年。亲爱的，就让我们做一对隔空相爱的恋人吧。这份隔空相爱让我们苦中作乐，让我们在思念中回味着爱人的音容笑貌，让我们守着这份思念来感知爱人的陪伴在身边。亲爱的，就让我们做一对隔空相爱的恋人吧。这份隔空相爱把你我变成了两个世界的人，一个悲伤，一个寂寞，一个孤独，一个拥抱着自己流泪的心。这份隔空的爱把我和你的心中定格成一个最美的曾经，你在我的心中定格成为一个美的化身，即使用一生的时间也不会改变你我心中彼此留下的深情。这份隔空的爱不论我们相隔多远都阻挡不了我们彼此对爱人深情的思念。虽然我们无法走到一起，但我们的心却从未分离，只是现实太过于无情，才让这份爱显得如此凄迷。让我们用彼此的心感知爱人的温存，让我们在这爱而不得的爱中把思念牵挂着曾经最爱的人。我们无力改变现状，却可以两颗心紧紧闷存。一份思念让两颗心不再成为流浪的无根。我们用一生的时间去等候，等候自己的真爱，等候自己的爱人。即使我们无力改变现状，我们也要做一对隔空相爱的恋人。